全国最佳中文歌曲，作曲林俊杰，作词王雅君，主唱蔡卓妍、林俊杰，《小酒窝》。恭喜恭喜恭喜晒阿 sa 同埋林俊杰嘅 JJ， congratulations 恭喜！哇，呢一首《小酒窝》咧，亦都系咧林俊杰咧创作噶。恭喜晒！恭喜晒阿 sa， 恭喜晒林俊杰。全国最佳中文歌曲奖噶，咁啊，不如阿林俊杰你讲下你嘅感受啦。首先要感谢英皇，也要感谢海蝶，我们的唱片公司，能够给我们这样的机会，给我更多机会来到香港跟大家见面，然后也可以跟我，那么好的一个朋友阿 sa 一起合唱这首歌曲。谢谢阿 sa， 带来这首那么甜美的歌声，那么好的、那么棒的一个 MV。让大家喜欢这首歌曲。接下来将个时间交给全国最佳中文流行歌曲奖《小酒窝》。我还在寻找一个依靠和一个拥抱，谁替我祈祷，替我烦恼，为我生气，为我闹，幸福开始有预兆，缘分让我们慢慢紧靠，然后孤单被吞没了，无聊变得有话聊，有变化了，小酒窝长睫毛是你最美的记号，感觉像是喝醉了，终于找到